照顾，我们在我们直播中出现的概率也是最高的一家地图。来看一下出生点位，左下角黄颜色的重组王若度 DPR SCI 天枪枪，好多名字哦。右上角土黄色的神族雷车。那这样的一张地图，雷车会不会选择所有的神族选手同样的开局啊？应该是的，会的。对，一个水晶，然后我们等待将会出现的是 BF、BC、B 级和二矿。对，那这样的一张地图，其实神族在这张地图上还没有，应该说胜率还是比较低的。欧九。还是12滴，对，应该是为外双吧。其实像这样的一场比赛，可能因为双方并不是说打一个生死战，是要打出，可能现在的话考虑打出一个精彩的比赛，它本身是没有错的。如果在一个关键场次，你追求比赛的精彩的同时，如果把比赛的胜负抛在脑后的话，可能是一个不理智的。我相信 DPR 这盘应该会打得奔放一些，因为上一盘比赛他用的是一个12滴内双，其实12滴内双是一个很伤的打法，对，就经济不太好，然后本身呢就是看来还是会选择12滴内双。12滴内双可能因为还是有点担心对方的一个 rush、这边你要干嘛但是在地图上神主都没有选用这样的，他想先放基地，对，肯定要先放基地的。上一盘比赛Cos 跟我 DPR 打的时候，他先是造了一个 BF， 其实造了一个 BF 非常的亏。我这样的开局的话，自己的经济会好很多，好很多。对，相信雷车也是吸取的 Cos 的那盘比赛的教训啊。但是你发现吗，雷车？我还刚在说呢。好，已经看到了这边，他刚才其实在等，应该是等那个农民看到重租家里的情况啊。对，才判断先放下基地再放 BF。 其实这样放的话顺序是非常合理的。这边12地如果是发现对方的这个开局的话，他可能会选择是一个纯经济的发展，因为神主对他的威胁已经解除。好，看到对方一个兵营一个 BF， 自己可以安安心心的开启了自己的二矿。这个神主农民也等待这个农民的出现。两个农民，一个是，好，相信也是只有通过两个农民的协助才能骗过雷车的眼睛啊，否则的话这个基地可能要开起来难度绝对有点高的。好，现在这边就是为了把它两个地堡打得很稳健，这边也是出了两条小狗，其实可以取消一个地堡。好，这样的话经济就比先造 BF 还好很多，因为这时候基地已经建造好了，重组的二矿我们看到刚刚开始造一半都不到，所以这段时间永远都是你的经济优势期，很难超越的一个经济优势期，对，无法逾越的一个经济优势期。但是重组这边好像是已经采足了100块钱的 gas， 然后现在在提升小狗的速度，两个地堡可能如果在小狗速度提升完的那一瞬间还是要增加，应该是要增加一到两个地堡才能够比较的安心。雷车的这个农民也是让神族很头疼啊。对，这个农民一定要存活到尽量长的时间，存活尽量长的时间。哎，这个农民有点血有点少，可能活不到。这边看不到明天的太阳，这也很重要，能看到吗？好，看到了。看到了，哎呀，真是死得值了。看到了吗？他绕了一下。看到这边风幻，其实就已经实现了自己的人生价值。如果再看到对方的，没有看到对方的最后出来的这一波兵可能是什么。那这样的话他可能还要适当的补充一两个地堡，因为会担心对方是一个抱小狗的一个可能性存在。对啊，好了，气矿好了，这波出来应该注意小狗，这里应该要补充一两个地堡。但是雷车明显他的建筑这个堵的比刚才漂亮，他的选手要漂亮很多，非常的紧凑。这个小狗咬 BC 的面积啊明显缩小，对，刚刚很紧凑，就一个挨着一个，这边这个小口应该是进不去的，那就是说只有两个小的通道。这个叉子如果站在这个位置，然后这个叉子站在这个位置，配合一定的农民，两个地堡应该能够扛住大量的重组的小狗。但是重组这边并没有选择抱，并没有选择抱小狗，也是又补了一轮农民，仅有两个小狗在唱空城计。
也是想骗你多补几个 BC 啊，花点钱，你经济比我好太多了。嗯，雷车对自己的判断啊很有信心，也没有到机场，而直接三个 BG， 对，直接提升了自己的低攻和人类的速度。那这样的话，初期在中期第一波进攻的时候 ，DPR 防守的压力会很大，我估计可能是很难守得下来了。尤其是他现在的欧罗的并没有侦察到神族加离的科技走向，对于对方这个兵力的判断应该会出现很大的偏差。雷车现在算的时间完完全全是按照第一时间的这一个德勒的 rush 的这个时间来走，现在是四 B 级同时爆叉叉，对，一攻一好，一攻跟德勒的速度应该是同时提升好的。这里应该要再补充一两个地堡，这里还要补充一两个地堡，一攻好了，哎，是嗅觉很灵敏，还是补下了地堡。没有，这边好像还是一个基地，好像还是一个基地，哦，基地，还有基地，有，那就危险了，好危险。哎，口水，这边口水 rush 一攻是基地的一攻，还是扛不住。这边有没有隐藏自己的兵力？还没有隐藏自己的兵力，大摇大摆的走出来了，这好像有点太大意了。八个叉叉，然后这边顺势开三矿，但是虫族已经，哎，虫族还是补了一波小狗啊。那这样的话，一攻如果能够在这一瞬间提升好，可能虫族就要被打个措手不及了。两个地堡来得及吗？一攻有没有好？现在关心的是一攻，速度好了，一攻还没好，一攻还没好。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他既然发起进攻了，我们倒数没用的。等一下到你的一攻提升完毕啊，这有点还是要一攻提升完毕啊，因为毕竟是有一个地堡，还有不少数量的狗，那损失了好几个叉叉。等等关注这个一攻何时能够提升好。好了好了，啊，这进攻时机稍微早了一点点，不过现在如果发起进攻的话，对方三个堡确实也是失去了战机，这边好像是一个可以考虑的进攻点，嗯，是一个口子，对，那这边必须一个雷车非常聪明，绕过了这一个，绕过了对方的正面这一个马奇诺防线，哦，从这里，对，从这里绕，这里绕对方是地堡是顾不到这一个路口的，这边是先放了一个地堡吧，地堡，但已经来不及了，好，哎，能够扛得住吗？一攻的叉子，一攻的叉子，这时候威力能够体现出来吗？地堡这边是顾及不到，我就来拆了它吧。我觉得这边有机会啊，雷车还是选择了撤退。好，三矿也是被对方小狗给扑掉，少量部分的小狗。其实现在局势我们看上去好像雷车是有点这个不如意，但其实局面是还是比较均衡的。好，三矿开始攀，三级基地开始攀升，一攻还没有提升，一防还没有提升好，那么刚刚摆下两个升级仪器，那这样的话呢，很长一段时间里面，雷车现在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闪电兵。现在六个闪电兵是神族能够跟虫族对抗的唯一的一个资本。六个闪电啊，数量真是不少。对，六个闪电兵，六个闪电兵等养好了之后，再把自己这个 BC 打掉，哎，卡住路了。对，十二把剑的威力真的让人充满想象的空间。哎，合了一个，准备合一个，这时候来，哦，他还是有点担心对方是一个龙转狗，这个地势，狗转龙的一个打法，但是明显并不是这样的一个开局。哎，闪电兵六个，打剑，哎，这时候闪电兵，哎，看见啊，闪电兵要保护好，哎，闪，没有剑，哎呀，打掉一个，直接两个闪电，哎呀，打掉三个闪电，四个，这个失误太大了，形容这个失误，这么多闪电，你。哎呦，好，比赛我好像这个比赛就这么结束了吗？好像已经不结束也得结束了。这个太让人痛心了。这个让我太莫名其妙了。四个闪电兵就这样被对方就被打上一把全部点光了。对。啊，雷车，这个输的真的是，虽然说没有影响到你最后的出现，但这个打的确实太差了，这个打的。怎么会打成这样？太差了，确实 ，DPI 没想到这场比赛赢得如此轻松。嗯，那在这里我们好，现在补兵也来不及了，三个地堡已经挡不住了。对方这边现在是五基地暴兵，不管出什么，全都挡住。DPI 不会放弃这个有利机会的，不要给神族任何喘息的机会。我觉得这场比赛就拿下来了。现在虽然三个叉子现在奋力抵抗了，这边基地肯定还是要被点掉。一攻。
攻急速的叉子起不到太大的作用，数量实在太少了，因为刺蛇的补充的速度很快啊。是卢科这场打比赛打的确实是太差了，还是想顽强的抵抗一下，放弃了疯狂，农民全部回到家中，看一下主矿能不能守下来，有没有翻盘的机会。肯定还是守不下来了。哎，农民怎么又出来采矿了？现在农民出来抵抗起义了，没有意义啊，是一个操作失误。如果出来三个引刀的话，还是怎么？现在出来三个人类口水，没有什么机会，完全没有机会。口水刚好能够通过这个小口，距离非常的近啊，蓄兵非常的快。好，这场比赛其实到现在为止已经定局了，真的已经定局了。提供的叉子，但面对的数量过于超过自己太多的这个口水，也是没有任何的办法。好，配合农民看能不能扛住这一波，能扛住这一波就已经很不错了。哎，这边口水好像因为这个堵住了，没有能够通过。能扛得住吗？扛得住也是 DPR 给他一个机会啊，因为他后面的兵并没有及时的跟上。勉强是扛住了，但是后面这一波兵一直在为自己的生存在做挣扎。孙坤就勉勉强强的开起来了，把虫子的部队打退到这个小口之后。这场比赛真的是进入到最后倒计时阶段，有时候人的求生的欲望真的非常的强烈，在面对无论多大的困难的时候都会顽强的这个抵抗。有没有闪电？这个如果再没有闪电，就非常的说不过去了。哎、但是这飞龙绝对是虫子的命，虫子的命啊！成、哎、白球，痛心啊！生活真的生活如此的艰难，雷泽深刻的感觉到这一点，想安安心心养家糊口都不行了。好，现在是七兵营，单换七兵营已经没有足够的经济来提供自己的。马上主矿就要干掉了。对。谢谢啊！好，闪电兵一出来就要被点，这是龙飞龙加口水，龙龙不断的往前线跟进。那这样的话，只有三个地堡，一波三个地堡的这个地还手，然后看来不行，飞龙的数量如果打到这三个地堡，可能比赛就马上结束。好，比赛倒数三，真的是没有可能性了。果然打出了奇迹。我恭喜一下，